是我自己拿来衰的，好地地又要他用身体语言来做情意誓，即是叫他死给我们看啫，那他是不肯的。不过呢，黄占刚才追住用身体语言追追下我呢，即刻转移了目标，因为他发现了一个新猎物。哈，这一位颁奖嘉宾呢，好多人说他性感，不过其实他有时都挺感性的吧。钟楚红小姐。睇下睇下，饮衫出齐喎今日。钟楚红小姐虽然是我好朋友，不过今日循例呢都要多谢一下你吓，赏面光临呢个盛会。喂喂，你唔好咁样，即係好似哇大乡里出醒咁，哇未见过咁大场面先得㗎。咁係㗎嘛，我真係冇乜机会㗎咋。未必一定冇机会嘅，咁你又唔使咁样自惭形秽。因为呢，我知道你好似同许冠文喺一套戏里面载歌载舞㗎噃。唔得㗎，有啲呃人㗎啫。哦，咁唔係啊，你知啦，即係而家演唱会咁盛行係咪，咁你摆出个靓样可能都会有机会喺度开返一场咁多啦。咁又唔得，我都冇咁多亲戚坐唔满喎。但是据我所知你好多妹的喎，多妹就掂的啦。咁啊，对于你举行演唱会呢样嘢呢，其实我真係几有信心的。大家指日可待㗎咋。而家做歌星啊，十八般武艺样样都要精。你有时都掂㗎。好似最近你又准备拍套咩刀马旦啊，咁你又好似係练緊啲嘢㗎喎。喂，不如大家咁人齐下、啊、今日我哋彩排一次试少少嚟睇下呢，得唔得？应承我、啊、有冇得 encore 先？我都话好渣噶啦，即系我啲速成噶嘛。到你啦，唔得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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我唔得，因为冇咁大整蛊吓。因為點解咧？你知而家好多人嗰啲思想都仲係好保守嘅啫。女仔之家做呢啲咁樣嘅一字馬動作咧，唔係幾好嘅。第日要解釋俾人聽就煩啊！你明唔明啫？誒，唔好講咁多啦，我哋宣布跟住嘅得獎歌曲啦。不羈的風，不羈的風，張國榮。余志恒作曲，林振强作词，罗迪编曲，黎小田监制，华星唱片公司制作 ，Leslie。多谢晒你哋嘅支持，多谢，我会唱多啲好啲嘅歌，多谢。好，我哋一齐听 Leslie 嘅《不羈的风》。从前如不羈的风，不爱心根。我说我最害怕世问，若为我痴心，便定会伤心。我永是个暂时情人，曾扬言不羈的心，只爱找开心。快慰过了便再独行，浪漫过一生，用力笑得真，掩饰空虚的心。你偏看透内心苦恼，你以爱将心中空隙修补，使这片风愿做你的苦恼。停住脚，好地力，长夜抱拥家人。如今这个落人，只想一生躺于你身边。停住脚，好地力。长夜抱拥家人，如今这个落人，只想一生躺于你附近侧边。真爱，你的真爱，令我讲不出嘴边。如不羈的风，不爱生根。我说我最害怕细问，若为我痴心，便定会伤心。我永是个暂时情人，
曾扬言不羁的心只爱找开心，快慰过了便再动行，浪漫过一生尽力笑得真，掩饰空虚的心，你偏爱透内心苦痛，你意外将心中空隙修补，使这片风愿做你的苦恼，停住这歌长夜朋友真，如今这个落人只想一生躺于你身边，停住这歌长夜朋友真，如今这个落人只想一生躺于你呼吸侧边，真爱你的真爱你我讲不出再见，停止这波 baby 长夜朋友家里，如今这个落人只想一生躺于你身边，停止这波 baby 长夜朋友家里，如今这个落人只想一生躺于你呼吸侧边，停止这波长夜朋友家里，停住这歌